我记着你的声音，轻声引领，一步一脚印，踏实的，心中默绣你的言语。风吹过旷野与山谷，我却不惧怕前行，因为你是我心中的诗，每句都藏着盼望。夜色降临时，我不孤单，你的话语如星辉闪闪，在黑暗中为我点灯，使我脚步不致跌倒。人生路或平或险，你却始终与我同行。我手中的掌，我脚前的光，是你为我写下的诗章。你的真理指引方向，你的慈爱坚定我心。即使前方充满未知，我也紧紧跟随不停。你是我前行的诗，在我心上刻下印记。不论高山或低谷，你的恩言成为动力。你是我永恒的诗，在风雨中唱出坚定。我愿一生都吟诵黎明，直到见你面如初晴。弟兄姐妹们平安，感谢主的带领，让我们在这清晨的时光将心摆上，为了寻求主的话语，坚定彼此的信仰，也将主的真理实践在生活中。今天我要分享的章节是以斯拉记5章1到17节。我们先来读第1节到第2节。那时有2个先知，哈该和伊多的儿子撒迦利亚，奉以色列上帝的名，向住在犹大和耶路撒冷的犹太人传讲信息。撒拉铁的儿子所罗巴伯和耶萨达的儿子耶书亚听到他们的信息，就开始重建在耶路撒冷的圣殿。2个先知帮助他们。先知哈该和撒迦利亚领受上帝的信息，劝勉领袖与百姓要刚强和努力工作。所罗巴伯和领袖们听见先知的提醒，就开始重建圣殿。上帝责备、鼓励、应许的话语，再一次点燃百姓们心中为主建殿的热情。这让我们看到，
我们的灵命若要更成长，需要持续地来到神的面前，聆听神的话语。接着我们来看第3节到第5节，几乎在同时，河西省省长达乃是他、波斯乃以及同僚们赶到耶路撒冷，责问他们说：谁下令准你们建造和装修这殿呢？他们又要了所有帮助建殿的人的名单，但是上帝看顾犹太人的父老领袖、波斯的官长们，决定等到他们向大流士皇帝呈上奏书，得到回忆后，才采取行动。伴随着百姓们的复兴和行动，敌人的搅扰和阻挠也随之而来。这让我们看到，百姓任何一个归向神的举动，都会让敌人出手拦阻。属灵的战争也是如此，所以在任何时刻都不能松懈的向神的祷告，穿起属灵的全副军装，就是神的道，抵挡魔鬼一切的诡计。但是上帝看顾犹太人的父老领袖，让这些波斯官员不像之前的那些官员直接干预，而是向当时皇帝大流士上奏。这个过程让我们看到了上帝如何保守他的子民。哥林多前书2章9节说，神为爱他的人所预备的是眼睛未曾看见，耳朵未曾听见，人心也未曾想到的。我们接着来读第6节到第10节，以下是他们呈给皇帝的奏本。大流士皇帝，愿陛下长治久安。我们应该启奏陛下，我们去了犹大省，发现那伟大上帝的圣殿正在重建中。这殿是用巨大的石块修建，并有大梁插入墙内。这项工程进行得非常慎重，又很顺利。我们要人民的父老领袖告诉我们，谁下令准他们重建和装修那殿。我们也要了他们的名单，这样我们就能禀告陛下，谁是这工作的领导人。河西总督做事谨慎公正，没有偏见，他如实的记载他所看到和所听见的。大梁插入墙内，工作甚速，手下亨通，因着神的帮助带来了大大的果效。在任何时刻，我们都需要神的同在。接着我们来看11节到17节，他们回答，我们是天地之主上帝的仆人，我们现在重新修建的圣殿是很多年前以色列一位大能的王所建造和布置的。因为我们的祖先激怒了天上的上帝，上帝让他们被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一个加勒底王朝的王所征服。这殿被毁坏，人民被掳，流亡到巴比伦去。后来在塞鲁士王做巴比伦皇帝的第1年，他下令重建这圣殿，并且归还从前尼布甲尼撒从耶路撒冷圣殿掠夺去的那些放在巴比伦神庙里的金银器皿。塞鲁士皇帝把这些器皿交给一个名叫色巴萨的人，他是塞鲁士皇帝指派做犹大省长的。皇帝吩咐他把这些器皿带回耶路撒冷的圣殿，并且在圣殿的旧址重新立基建殿。所以色巴萨回来了，立了圣殿的根基，工程从那时到现在一直进行着，还没有完工。现在陛下若认为妥当，请派人查阅巴比伦的皇室记录，看看塞鲁士皇帝是否曾经下令重建这在耶路撒冷的圣殿，然后请回忆，只是我们陛下对这事的意愿。以色列人回答河西总督的话，言简意赅，合情合理，不卑不亢，敬畏上帝的心表露无遗。首先，
以色列人表明自己的身份是天地之神的仆人。在做神的工作之前，了解自己的身份很重要。向世人宣告自己是神的仆人身份，让我们明白了与神的关系，也让我们了解自己的使命。接着，以色列人表明他们不是新建一个圣殿，而是重修所罗门以前就建好的圣殿。这表明他们的信仰从古代就有。以色列人也明白圣殿被毁的历史和原因，都是因为他们离弃了神。神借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的手惩罚他们。百姓的真心悔改和敬畏，让神成就了圣殿的重建大使命。诗篇30章第3节说，因为他的怒气不过是转眼之间，他的恩典乃是一生之久。今天我要分享的金句是诗篇28篇第7节，耶和华是我的力量，是我的盾牌，心里倚靠他就得帮助，所以我心中欢乐，我必用诗歌颂赞他。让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你是我们的避难所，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患难中随时的帮助。求主帮助我们每天寻求可想你的话语，灵命日日更新。求主开启我们属灵的眼睛，调整生命中的优先次序，更多关心神的事，用敬畏顺服的心，谦卑仰望你的带领，领受神所赐丰盛的祝福。我们将祈求祷告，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之名求，阿们。有时我沉默流泪，你的诗